自古对于修仙得圣的认识可以追溯到远古，从甲骨龟背文志和书洛图至易学演变，至丹道生成、大药还体，阴阳相变，从宇宙界的大自然体到人体的小自然体，无时无刻都在规律的变化之中。阴阳的环列，千拱的相制，入药的分寸，玄关的外现，元神的养养，有序有列。何为神仙？一天12时，1月30天，一年12月365天都是道理。一日中即有一生死，有一合车，亏空可补。1月有月之圆缺，小周天火候得矣。一年有365日1/4天，太阳绕黄道一圈，大周天火候得矣。一年4季24节气，天地气度相交，神气可知矣。人本身就是一种自然体，丹法就是天道，人道可修，天道可成。境界一，成丹。丹者，丹也；一者，丹也。为道无对，故名曰丹。天得意以清，地得意以明，谷得意以盈，人得意以长生。通过内练精气，修炼内丹，经过丹能在经络里的不断疏通，从而达到经络全通、百骸俱暖高质量生活状态。其修炼步骤是练己筑基、炼精化气、炼气化神、炼神还虚。从中华道教宗祖轩辕黄帝求道于广成子记载算起，内丹已经经历了5000年的发展历程，可见远古时期先民们就已经开始修炼金丹大道了。内丹修行就是积聚能量，疏通自身经络，练功时间越长，正气越多，病、邪、晦气等不干净气态自然逐渐减少，直至消失，从而内气充盈，病气无存，达到神清气爽的精神状态。继续修行，能量互相感应，形成人体生物场。尤其是练功时候，这个生物场会无限制扩大，与宇宙不断重叠，直至合一。这就是道家内丹说的天人合一。此时念的咒语会跟波一样，随时来影响宇宙。这时人处在自身的生物场中，无比的舒服愉悦，身心达到极好的调整。境界二，成仙。嘉与日，不食者，不死而神。说文解字，仙，长生仙去，从人从山，是名老而不死曰仙。仙，迁也，迁入山也，故其至自人旁作山也。神秘性是东方宗教和东方传统文化的基本特征，也是道家所推崇的理想社会特征。社会依人的感受而存在，儒家重生理感受，故积极推行伦理社会；道家重生命感受，故强调清净社会。人类在一般的外向型的人生经历与思维方式中，很难理解古人在特殊的内向型的修道状态下所体验到的境界。最好的秩序是什么呢？是归于道的秩序。道是引领人类理想、人类行为的唯一标准，除此以外，再没有其他标准。境界三，成道。道之一字，无缘无故，无始无终，通天彻地，精鬼害神。得道者，骨可换，寿可永，病可却，体可健，业可救，志可达。失道者，如朝开暮落之花，晨生夕死之草，是以古之明哲，孜孜以行善，殷殷以求道。道字有三，变形于天地人间。最好的关怀是什么呢？是无的关怀，是道的关怀，是原生态的尊重。古往今来，以时间和空间为代表的科学的局限和束缚，使很多美好的东西来之不易，也使人淡忘了很多美好的东西，还使很多美好的东西扭曲变形。可是道家文化却使科学的最高境界思维带来了彻底的革命，使一切超时空的美好理想成为可能。正因如此，道家养生文化千百年来以其茁壮的生命力长存不衰，更愿在世界困惑迷茫之时，拯救人类夜已疲惫的心灵，发现真实的自己，实现美好的生活。虽有很多人将道家与道教区别割裂，但深入经藏你会发现，道教是对道家三玄、易经、道德经、庄子、五竹、山医命相补最好的传承与发展。修道之人，慈悲为怀，济世度人，
普度众生，微妙玄通，功行圆满，其成就长生不死，白日飞升，脱离轮回，永不轮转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，喜欢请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